消防队员还在灭火，突然两声巨响，巨大的冲击力接连袭来，天空中火球如同雨点般砸落。从消防员22时30分左右接火警到1个小时后2次剧烈爆炸，这短短的几十分钟时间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首批进场的几十名消防员又经历了怎样惨烈的一幕？幸存的首批消防员杨克凯回忆了当时的情况。8月12日22时30分许，杨克凯所在的开发区支队3大街中队接到警情，塘沽开发区一带发生火情，中队30余名队员立即赶往现场灭火，是首批进入火场救援的消防员。杨克凯在现场看到起火的是一堆集装箱，好多个集装箱落在一起，全部燃起了大火，占地面积大概70平方米，火苗窜得足有10米高。支队30余名战友展开队形，手持水枪朝火苗喷射。他当时距离起火点约60米，其他战友离起火点的距离不一，最近的约30米。火势一直未继续扩大，意外却发生了。喷了大概15分钟后，集装箱突然砰的一声爆炸，冲击波随即袭来。杨克凯下意识将身体往前倾，用双手支撑地面，并未倒下。爆炸产生的集装箱碎片卷着火苗打到他的背上，梆梆作响。杨克凯还没缓过神来，感觉过了10几秒又爆炸了。这一次爆炸威力更大，他的身体直接被冲击波震飞起来。一刹那，他心想：完了，他是要永远倒在这里了。杨克凯被震飞后，重重摔在了5、6米外的绿化带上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杨克凯恢复了意识，鲜血顺着额头直往下淌。此时，集装箱残片爆炸后的火球如同雨点般砸落下来。杨克凯一抬头，看到10余米外有一堆集装箱，他忍着疼痛奋力爬去。在这出掩体后，杨克凯看到爆炸现场满目疮痍，尚有行动能力的几个战友互相搀扶着向火场外围走去。新京报动新闻综合整理报道。